新闻一开始，先看行政院前发言人陈宗安，互人指控讲，伫咧担市政府任官期间，接受酒店的性交态收乌西钱。检方去年是定局调查，今是依照违反贪污罪提起公诉，建议法院爱判重罪。陈姓被告于担任台南市政府新闻处长及民政局长期间，受领国家俸禄，本应洁身自爱，谨守公务员身份纪，竟未能与酒店业者保持距离，贪图性招待而收受不正利益，有害公务员廉洁自持之要求，亦严重破坏国家公务员清廉形象。检方有查出讲，陈宗安唔但有介入警察的调查案，佮有练歌场的变更使用工程，佮接受酒店的性交态，甚至佮指名服务。伫咧调查期间，陈宗安佮是一概否认。检方今日是依照贪污罪起诉，建议法院爱判重罪。